星座的整体运势来，老师，来赶快看看自己的太阳跟上升星座哈，下周的星座运势如何呢？首先看两颗星的星座，有金牛、牡羊座的朋友，家庭成员口角纷争哈，可能跟家人之间会因为这种言语上的冲突而产生一些争执，要小心这个自己说话的方式。巨蟹座的朋友呢，可能会因为事情太多，真的需要处理的事情太多，太繁杂了，让我们睡眠受到一些影响哈。还有呢，就是两颗星的，还有处女座的朋友，万事俱备不见东风，很多计划我们已经准备要实行了，但是好像就是欠缺一点，稍微做一下沉潜，再等待时机。那么三颗星的星座呢，有金牛座的朋友，遭人嫉妒背后放箭，其实因为最近的表现太亮眼了，有人在背后想要给你说这个穿小鞋说小话，可能要稍微留意。还有呢，天蝎座的朋友行动受阻，我们可能对于工作上面的一些规划呢，可以稍微调整一下方向。还有三个星的星座，还有摩羯座的朋友，我们需要稍微放慢一下我们的脚步，不管是在感情上面或者是事业上面，对于未来的规划都可以再多想一下。那么四颗星的星座呢，首先我们要恭喜天秤座的朋友，透过我们的一些认识的新朋友，可以让我们扩展我们的视野，有这种更开阔的眼界。还有呢，要恭喜狮子座的朋友们，在工作上面呢，我们可以就是展现自己的一个魄力，去整合各方的资源，让自己做出一个比较公正公平的这个决定。还有水瓶座的朋友，恭喜哈，就是过去一段时间可能身体有一些小病小痛，在未来一周呢都可以身体健康。最后呢，来看这个五颗星的星座，首先要恭喜双子座的朋友们，好，会有一些这个投资运还不错的情况哦，可能是小赌怡情或者是一些大胆的这种投资，都可以让我们未来有很棒的获利。还要恭喜射手座的朋友们，好，在工作上面呢，自己可以独当一面，好好的发挥贯彻我们的一些想法。是，最后要恭喜双鱼座的朋友们，好，个人魅力无法挡哦，这种爱情运非常的旺，好，魅力四射，人见人爱。我们来看加码的部分，财运最旺的就恭喜双子座，感情最旺的恭喜双鱼座，还有工作最旺的恭喜射手座的朋友们。好哎，好，来由傅老师来帮大家进行测字占卜啊，大家占一下未来给我在哪一方面能有傲人的成绩哦。哎呦，我们本来嫁鸡随狗，我们本来应该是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啦，但是我们今天乱点鸳鸯，好吧，嫁鸡随狗，从四个字里面选一个字。那请现场贵宾还有观众朋友，请你来测，选一个字来测看看，未来一个月你在哪方面有傲人的成绩？好，请哦。来来来，这个只能够好凭直觉。好，我选鸡。好的，我要选狗，因为我老婆已经是鸡了，我不要。那我随便，随。好，来老师，我也随。随。小何。嫁。嫁。你好。狗啦，狗啦。好了，狗好，那么现场都选好了，观众朋友你也选好了，你看一下你的答案是什么了。好，我们由前往后来揭晓答案，先从嫁，嫁是赌林选的，还有观众朋友也是这个字的话，答案是子女孝顺，家庭幸福，当然是家庭方面有傲人的成绩啦，九十分。好的，我把马克送去你家了哈。家里那两只狗狗很孝顺。哦，好哟。好，下面是鸡，鸡是常玉选的。还有观众朋友也是鸡的话，答案是登山溯溪不畏艰难，那是健康方面呢，身体方面呢，运动方面有傲人成绩，做上铁了哈。真的。80分。好哎。好，那下面是两位老师选的，还有观众朋友也是这个谁的话，答案是。抱歉哦，身圈受阻，懒惰工作。好，暂时一个月而已，只有30分。是。好，最后是资佑跟静纯选的狗，还有观众朋友也是狗的话，答案是理财猛将，有够厉害。这下子是钱财方面哦，100分。观众朋友也顺便推荐给两位，日本有可怜的阿信，韩国有一个不屈的车女士，跟你们是一样，那就赶快 call 人呢。哎，我搞可以就选资优哎，你的快点，是应该我去演吗？对，推荐给观众朋友好看的韩剧，这位也是哦，长男的媳妇一样了啊。来播出的频道，每周一到周五的晚上6点看 JET 综合台，9点看东风不屈的车女士，非常好看，推荐给大家了。哎，来，谢谢老师。啊，也要谢谢两位长男的媳妇辛苦了哈，也要感谢您的收看，别忘了下次同一天请准收看《命运好好玩》，拜拜。